哭吧。我记得我救过小鸡、小狗、小猪，可我不记得我救过小狐狸啊。废话，你当然不记得，那是你上上上辈子的事。真的？我既然是来报恩的，不如咱俩结伴吧。那你陪我赶考，我也为你做点什么。就这么说定了。春江潮水连海平，海上明月共潮生。真是个呆子。十三，取丹这一关必须要过，反之便废了500年的心机。他已经害死了许多人，现在还想害你？我不相信！滚！朝夕相伴，交到了知己。前路，知己。天下谁人不识君？聪明，无非是让子敬更有能力去保护别人。你是我最珍惜的朋友。性命，不就该浪费在心爱的人身上吗？小白。我想为你做点什么。